现在我家的门前有一头小河，流流流流流，挺好，还挺好喝的，真的起来。要得到女孩子芳心，一定要靠眼神看着我。确认过眼神，不帮。一天天在这看手机打游戏啊！你能不能好好学习？我不学习挺好的吗？说你还敢犟嘴，信不信我打你？来呀，打呀！1, 2, 3. 我又不脆弱。天下都不快活。撒大！撒大！哎呦我的妈！撒大！成天在我家的。Ha ha ha!
死掉了，你要死掉了，我说你要死掉了，这是说话呢，你要死掉了，你要死掉了呀，你要死掉了，你要死掉了，有病吧这人，真的不该呀，叫你狼跑，真的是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亲爱的，生日快乐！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我给大家照个相，来，快！没啥事，我先走了。等等，照片不要了。没问题啊，走吧。救我弟弟！发开心了噻！哎呦我的妈！到！哎呦我的妈！咋到了？到头里了！哎呦我的妈！
你不用这一只吗？